我送了一份盒饭给灯塔调查局副局，不知道对你们会不会有影响。我倒是不怕灯塔的报复，凭借我背后的力量，就算将灯塔搅得天翻地覆，灯塔也没办法暗杀我。我只是想要知道，我在灯塔那边做的事情，对夏国会有多大的影响。您确定是灯塔调查局，不是一个地方的小角色？十三先生也太恐怖了吧，居然对臭名昭著的灯塔调查局出手了。面对灯塔调查局，就算一个小国家被欺负了，也只能忍气吞声。十三先生倒好，直接反杀回去，这多少有点离谱啊。我确定，当然了，我之所以这么做，完全是因为我得到的一份文件中明确表示了那位副局长有参与暗杀我的行动。我没有千日防贼的习惯，先下手为强才是我的风格。估计再过几个小时，你们那边也该收到消息了吧。看来我这次的下市之行注定不会无聊了。十三先生，您不用有顾虑，灯塔那边没有确凿证据的话，未必敢对夏国做出过激的反应。再说通过上次网络入侵事件，灯塔那边应该不敢招惹您了。不过您还是要注意他们从暗中出手，据可靠线报，灯塔这次可能联合樱花国对你使用美人计，我希望您可以抵住诱惑。我难道长得就这么像海王吗？怎么了千羽，看你的样子好像很累，家里这些活找个保姆就行了呀，没必要自己亲自动手的。我只是认为我应该照顾好你的生活起居，毕竟你的身份比较特殊，还没有完全展露在大众面前，还是小心一点的好。对了，夏氏官方人员刚才通知了，峰会差不多开始了，咱们该动身了。行，你叫上林月，咱们出发吧。小妹，如果你真的喜欢十三先生的话，就大胆去追求吧，没必要顾虑太多，有大姐挺你呢。大姐，我知道你想说什么，可是家族里面该怎么办？在顾虑家族安排的联姻，这个你不要担心，有大姐罩着你，家族里的人不敢胡来，大胆一些，姐姐先去忙了。十三先生，欢迎您的到来，峰会的人员已经到齐了，就等您来开始了。好的，诸葛部长，有劳您带路了。是我的错觉吗？怎么感觉这位诸葛亲部长有点害怕我身边的北冥职员，这是咋回事？喂喂，北冥副局，我怎么感觉诸葛亲好像挺怕你啊？夏国安全局是夏国最大的情报部门，拥有监察全国百官的职能，这下你该猜到他为什么畏惧我了吧？夏国当官的没有一个人愿意跟我们套近乎，毕竟搞不好就要到我们那边喝一壶。原来如此，非常感谢各位能抽空参加这次会议。我是个俗人，不喜欢讲太多的客套话，直接进入主题吧。我的计划就是通过自己手上的项目，用商业的形式对西方各个国家进行报复。十三先生，你这有点太激进了，西方国家的底子可是非常雄厚的，特别是灯塔在很多领域都遥遥领先的。十三先生，我非常欣赏你，但我们不能用夏国陪您去赌这一场豪赌。各位理解错了我的意思，我知道夏国赌不起，但是我个人赌得起，我要拿我全部身家跟灯塔国对赌，输了我一无所有，如果赢了的话，我要整个灯塔为我打工。这就是我看上的男人，在如此众多大佬面前还能侃侃而谈，就算对手是灯塔又如何，依旧无所畏惧，势必要将对方踩在脚下。十三先生，就算您打算以个人名义去对付灯塔国，可这样的风险太大，我们是不是该采取保险策略更稳妥呢？我知道你们在担心什么，但你们似乎忘记这次开会的主要原因了。我这次带来的超级电池项目，可以这么说，我这项目藏着的潜在价值是个人都知道有多大。十三先生，我怎么感觉这次的会议有点虎头蛇尾呢？咱们不需要通过决案吗？通过决案？那些花里胡哨的决定可不是我想要的，这次会议上我说的话不是说给他们听的，而是让他们传到上面的耳中，这也是变相的跟上面在进行对话吧。上面？原来十三先生，你今天说的话都是给上面人听的呀，怪不得您拒绝回答话题之外的任何问题。十三先生比我想象中的还要恐怖啊，可上面真的会因为十三先生的激进发言同意这次的计划吗？看来北冥副局是在怀疑上面会不会同意这次计划，对吧？我想说上面一定会同意。为什么这么有肯定呢？你也没和上面的人接触过啊。第一，西方对我们夏国的敌视态度，第二，风险全部由我一人承担，第三，拿出了超级电池计划，就冲这三点，上面的人一定会明白过来，这次的机会可是千载难逢的，因为受益的是所有人，倒霉的话就只有我一人。太可怕了，如果十三先生成功的话，那么他在世界上会拥有怎样的影响力？难怪小妹对他如此倾心，这样的男人哪个会不动心呢？
丁，检测到佳偶北冥纸鸢对宿主心生敬佩，好感度上升，当前50，随即奖励宿主10000元。这道好感度怎么升得有点莫名其妙呢？千羽，你去跟进一下唐启的治疗进度，顺便让他开始熟悉一下工作吧。是时候启动这位超级员工了，就让我看看，这么多年过去了，唐启还能如当年一样叱咤风云吗？